大疆无人机炸机案例分析，一个螺旋桨引发的悲剧。今天粉丝邮寄了一台大疆 Mini 3 Pro 无人机，说是飞行中炸机了。我们拆箱看一下，观察4个机臂。首先看到的机身的后右机臂电机上的2个螺旋桨明显有色差。把折叠的无人机打开，前右机臂的2个叶片也是不同的，颜色差别很明显。看看前左机臂的桨叶，2个叶片颜色一模一样，前右是不一样的。Mini 3系列和玉 Pro 都支持竖拍，它们云台轴臂很脆弱。这台3 Pro 云台轴臂摔坏了，只要一撞击就有裂纹，很多飞友都遇到过，可能是这款机器的通病。遥控器和无人机对平后，启动无人机出现待机状态，机身向左偏移，这是螺旋桨拉力不平衡导致的。我们仔细看螺旋桨的桨叶，一个不带 DJI 的标志，一个带 DJI 的标志。机主犯了一个严重的错误，原厂的螺旋桨和副厂的螺旋桨混合使用了。为什么不能混合使用啊？我们拆下来称重就知道了。副厂叶片的重量是 0.86 克，原厂叶片的重量是 0.94 克，虽然很小的差别，就会导致动力不一样，造成炸机风险。飞友提醒，几千上万的无人机我们都投资了，几十块的螺旋桨我们一定不要省着用副厂哦，请认清叶片上 DJI 标志。